都已经三年了，你有没有打算再谈一场恋爱啊？谈恋爱，说谈就谈嘛。我有个朋友刚从海外回来，人品不错的，介绍你认识，好不好？其实，我。想和你一起慢慢变老，等我老了皮肤都皱巴巴的，你还会爱我吗？到那时候我牙齿也掉光了，你一定还是爱我的，不是吗？那当然了，相爱成为秘密。无论在哪里，只要你大声喊我的名字，汉子，下一秒我一定会出现，我一定是做你的守护天使。需要你的时候你在哪里？我觉得我们真的不适合，我们算了吧。我错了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一定会对你更好的。我们结婚吧。算了吧，我觉得我现在这样也很好啊。